我们刚刚听到这个让人震惊的噩耗，台湾知名女星大 S 在日本旅行的时候呢，得了流感，并发肺炎，突然离世。这个具体的医疗细节还有葬礼安排呢还不清楚，但这个消息真的是太让人震惊，让人心痛了。为什么说这个事情我们要关注呢？因为其实就在大 S 离世的这段时间呢，在日本正在经历着一波凶猛的流感高峰。我们看一下，根据日本厚生劳动省1月31号公布的数据，流感患者人数报告呢，虽然已经降到每一个医疗机构呢平均是11.06人，连续2周在回落了。可是呢，有一些日本的地区，比方说像日本北方的山形县、新舄县这样的地方呢，人数依然是偏高的。那虽然现在在日本全国已经是比警报的标准要低了，可是呢，如果你觉得危险已经过去，那真的就是太天真了。我曾经在疫情的时候呢，采访过很多日本的医院，他们在流感高峰时期也是出现很多混乱，比方说像医生护士手忙脚乱，呼吸道疾病患者扎堆就诊，走廊里到处都是人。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到今年年初呢，更是发生了流感治疗药物供给不足的情况。我们看到有一些大的药店为了防止断货，他们就大量的去囤货，过量的下单，结果就导致了一些很小的诊所，他们反而拿不到药。那日本官方的数据就显示呢，药品卖出的总货量其实是超过患者的人数，但是呢，因为分配不均衡，还是出现了许多有的地方一堆药，有的地方一点都没有药这样的一种尴尬的状况。这个时候你或许会问大 S 的病为什么发展的那么快呢？流感怎么会直接导致肺炎呢？其实呢，目前细节我们还不清楚，但是呢，日本医生他们就提醒说，免疫力弱、有基础疾病或者年纪偏大的群体更加容易因为流感呢并发细菌性的肺炎。这次这个流感高峰呢，严重的时候甚至会发生呼吸困难，甚至危及生命。那再加上今年日本又迎来了大批海外游客，天气呢一直是干冷少雨，病毒呢它漂浮在空气当中的机会更大，让人防不胜防。所以一旦流感它会引起细菌性肺炎，日本医生说呢后果会非常的严重。有医生就提醒说今年的流感呢是以 A 型为主，包括一些像咳嗽痰多发烧突然可能超过39度这样的症状，而且发烧持续的时间更长。也有一些年轻人呢可能会咳上好几天才会好，一旦病情加重呢，就可能会演变成为细菌性的肺炎。かなりゼーゼーして呼吸が苦しくなったのであれば、一刻も早く受診をした方が良かっただろうと思います。特にそれも箱根であれば残念ながらすぐそばに大きな病院がというわけにもいかなかったと思いますので、その前の段階で東京都内にいるときにそういうふうな受診をしていれば、もしかしたらということではありますけれども、助かった可能性はあると思います。あくまでも一刻も早く見てもらった方がいいのは高齢者やいろんな重症化につながる基礎疾患を持っている人だけだと思います。那么春节期间来日本旅行的小伙伴究竟应该怎么去预防呢？我有4个建议。第一个建议呢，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未雨绸缪，可以考虑打流感疫苗。在日本呢，我们知道很多人通常呢每年都会定期的打流感疫苗，而每年这个疫苗应对的流感种类也是不一样的。另外呢，如果你有肺炎球菌疫苗需求的话呢，也要留意它的时效性。第二呢，就是要注意公共防护，勤洗手、戴口罩，出门背包里带点小瓶的消毒液，这些呢非常的关键，一定要记得戴口罩。第三呢，是要注意湿度，室内的湿度最好保持在40%以上，特别是睡觉的时候呢，可以开加湿器。第四呢，要保证休息，多喝水，别熬夜，尽量保持体力，抵御病毒才更有底气。那最后呢，我想说大 S 的离世呢，对我们每个人都是一记警钟。春节期间会有大量的中国游客来日本旅行。那在这样的一个特殊时期呢，我希望大家一定要在享受旅行的同时，要特别注意防护，一定要警惕感冒症状，宁可小题大做，也不要讳疾忌医。记住今年的流感真的是不简单，千万别把它当成普通的感冒。